周末当然要睡到周五啊，不然岂不是看不起周末？先吃饭吧，不然头脑不清醒。哎呀，邻居说不定要午睡，三点再说吧。突然想起来，攒了一堆衣服要洗。邻居小孩要写作业，不能影响小朋友赶作业。老年人这个点要睡觉了，今天也是努力想要